曼谷中环马场景陪摊茶。Central Bangkok 虽然人多车多，但一样有避世桃源噶。同香港一样，曼谷嘅阔太一样中意 high tea， 肯定系最快嘅 city escape 啦。虽然未必个个中产都有时间叹下午茶，白领同大公司高层最中意到 Sand 嘅顶楼新开嘅 Heaven Happy Hour 同 Dinner。Heaven 其中一间日本餐厅叫做 Sintony， 居高临下，有美食又有靓景，仲有靓装环，完全满足要美食又要食气氛嘅中产饮食要求啊！讲到美食，餐厅主攻新派日本菜，呢一道石烧味噌猪肉，将石头烧热，放上扑叶包住味噌猪肉，隔住扑叶嚟烤猪肉，记得快快手将猪肉反一反，千祈咪 over 灯啊！所以话曼谷人真系识叹啊！